你两个今日入门，要记住本门嘅训示，学武要正宗，行事要正直，为人要正心。知道啦，师傅。咏春嘅精髓在于追影不追守，重心不重眼。一场兄弟快知，我希望将来可以开武馆，将咏春发扬光大。好啊，为全世界人都知道我哋咏春有几犀利。你咩套路嚟噶？咏春啦，咏春边系咁高脚噶？你边度学嘅？我是學詠春的，但是不知道是不是正宗，有沒有興趣玩到呢？變化了的詠春變得更加靈活，一招多用，招招實用。我還未知道你叫什麼名字。我叫張永成。那我就貼你的名字上去，張永成。那你就每天都打我咯。你的所有招式都是亂咁作出嚟嘅，睇下你出面學啲破門阻道究竟有幾犀利。